就差不多等于一个月用一瓶，它会让你整体的眼睛看起来非常有神。那这支眼线笔，比如说像真的是我的 all time favorite， 我觉得最喜欢的是它的使用感受。那嗨，我是欣娜，欢迎回来我的频道。今天呢，又来跟我们大家分享一整年累积下来的所有空瓶。以前刚开始做频道的时候，我都想说奇怪，怎么其他人都可以一个月甚至一季就已经可以有很多空瓶来分享，我都不知道，就是很努力累积个大概一年才有足够的分量来做一集。但是到了现在，哇，我现在真的保养品用量非常非常惊人，可以看到就是两大袋满满的超级重。我开始整理之后就发现再也不能就是一年才做一集了，这样子整个就是一个超级浩大的工程，所以今天影片应该是会蛮长的，我们正开始吧。首先呢，就要来跟你们分享就是隐形眼镜的空盒，因为我现在彩色变色片几乎只能戴细水胶，所以一下子瞬间品牌跟款式的选择就变得非常非常少，所以我现在隐形眼镜的空盒就没有太多不同的牌子。那首先呢，我们就来介绍几个 Olens 的变色片。那首先要来介绍的是 Glowy Brown， 它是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一个渐层焦糖色跟一个比较深黑色的一个渐层，它会让你整体的眼睛看起来非常有神，然后非常的明亮，然后有亮光的那种感觉，它是能够非常自然融入我们这种比较深棕色的瞳孔里面。那我自己是觉得说它是对于不管是肤色或是发色都还蛮不挑剔的，它着色直径呢是 13.1， 就对我的眼睛大小跟就是现在的审美来说就是非常刚好。那这一款呢不要跟 Glowy Natural 搞混， Glowy Natural 是我现在眼睛正在戴的，它直径是 13.0， 所以直径稍微小一点点，然后花色上又会更加的自然，渐层的那个差距会小一点点。这个颜色呢就是彩妆师近距离在画我妆的时候，他们会说哎，这个是你真的瞳孔的颜色吗？就真的是连近距离都会觉得还蛮自然的，但是我觉得这个远距离看可能就没有那么惊艳，然后放大效果就是会比 Glowy 小一点点，所以我觉得我之后应该还是会回去买 Glowy。 再来的呢就是 Double Tint， Double Tint 它直径又会再小一点，是 12.9， 那我觉得花色上就是没有 Glowy 系列就是那种很自然灵动的感觉，但是呢这个好处就是它会更加的显色，它颜色带在我这种很深的合色瞳孔上会有一点点偏红褐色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如果搭配一个比较亮眼一点的妆其实也是还蛮好看的。然后再来呢就是 Misty 系列，然后 Misty 系列分别有 Ash Coco 跟 Gold Mint， 那这两个颜色它都是颜色比较实心一点，就是有一圈的那种感觉。那尤其是 Ash Coco， 它的镜片是在水盒里面看的时候其实是觉得是一个灰棕灰棕的颜色，但实际上眼睛之后我觉得它看起来还蛮灰的，那我觉得我自己个人不是非常适合就是颜色比较浅然后比较灰一点这样子的镜片。然后再来就是 Gold Mint， Gold Mint 就是我自己觉得好看然后自然很多，它是浅浅的一圈棕色，不过我真的就觉得是没有比较就没有伤害，这两个颜色就很明显没有 Glowy 系列或者是 Double Tint 的系列看起来有那种眼神流动那种感觉，就是会比较死一点，所以就是我觉得这个如果是搭配妆容 OK， 但是我觉得实际本人看的话还是会是 Glowy 系列或者 Double Tint 更加的有美感一点。然后再来呢就是美若康的赞美，颜色是星宿棕，我那时候真的很想要找到一个台湾品牌是出细水胶然后可以用的，但是它的颜色真的有点难以形容。那我自己唯一觉得一个比较好看就是这个星宿棕的颜色，那它其实颜色就差不多就是跟天生的虹膜差不多颜色，然后就是做到蛮自然的自然放大这样子一个效果。那它的着色直径是 13.2， 就是真的是我能接受的大小的最最最上限了，我觉得再大就没有那么好看，它一样是细水胶很适合我可以接受，但是它的花色我觉得好像真的是需要就是再更加的有趣一点，这个就是有点无聊，然后其他比较鲜艳的颜色的那些花纹又真的有点一言难尽啊。对，然后再来就是我最常戴的一个透明镜片，我会戴的是库珀的这个 Biofinity， 这个是我已经大概持续戴了3-5年以上的一个透明镜片，我觉得眼睛非常敏感又非常的挑剔，所以就是我家里一定要囤着这个我才会比较心安。 Moving on to彩妆，彩妆真的是一个非常难用的东西，你看我一整年就没有多少支，都是一些眼线笔啊就是眉笔，这些就是比较消耗型的东西。那么首先来分享的是眼线液笔，那这个呢是 MSH 的 Love Liner Dark Brown， 那它是一个流畅防水的眼线液笔，我手上这两支就是其实是它的补充包，我记得有些地方可以买得到，但是日本是绝对一定买得到，所以我那时候去日本的时候我就囤了大概六七支替换型这样子。那这支眼线笔
别，比如说像真的是我的 old time favorite， 它的鼻头只有 0.1 毫米，然后也是那个比较软毛的，那它非常好供脂，非常好画，可以拉出那种非常细非常精致的拉长眼线。我觉得新手就需要这种眼线笔，是毛流非常好控制，然后比较不容易失手，然后加上非常纤细的关系，所以就算你歪了一点点还是可以揪回来。其实新手旧手大家都希望好控制，对吧？所以我觉得这个可以推荐给所有人。然后再来就是 Kate 的持久眼线一笔，这支应该是旧版了，因为网站上面我看到都只有看到新版，所以就简单说一下，这个的笔头比较偏软，就是比较没有那么软硬适中，太软就是稍微难控制一点，比较容易画出抖抖抖抖抖的那种线，或者是一下子下去比较容易比较粗。说真的是已经是就是鸡蛋里挑骨头，其实它已经是蛮好用的，只是因为相较于就是我的 old time favorite love liner 就稍稍的没有那么好用。再来呢，也是一样是 Kate 的，它是它的眼线胶笔，然后可以看到它的笔芯超级超级细，非常好画。那我选的颜色是 BR2， 它就是颜色刚刚好，不会太深，笔芯的软硬度很适中，就是不会太软就变成一坨，那也不会太硬到就是非常容易断，只要不要转出来太多，我觉得其实都蛮好画的，也是一个非常适合新手老手的一个产品。我在正常使用状况下不太容易晕，我目前还是真的是在寻找一个真的超级无敌牢固到不行的眼线胶笔。然后再接下来呢，也是 Kate 的眼线胶笔，但它是一个比较扁平的笔身，所以我还是比较喜欢上一个。然后加上我觉得它这个上去的时候没有柔滑眼线，就是这么柔滑的好上色，这个我觉得要有一点用力，所以我觉得就没有很好用。再来呢，还是 Kate， 这个是一个很细很细的眉笔，你看它连就是整个产品它都超小只，放在化妆包或者是梳妆台就是真的很容易找不到。这个也是无限回购的一个产品，颜色呢是用 BR1， 就是很原始黑发色的一个颜色，但它不是黑色，会颜色很重，它就是浅浅的灰色调，就很能够贴合你原生毛发的一个颜色。它笔芯也是非常的细，然后软硬度刚刚好。这个我好像完全没有遇到笔芯在使用中断掉过的情况，这也是就是非常新手友善，很难出错。再来呢就是睫毛膏，这个是 Dasik 的 Rudolph Mascara Long and Curl， 它就是可以做到很根根分明的那种纤长感，不会说太浓密，但是绝对会让你的睫毛就是卷翘一整天。那其实我自己原生的睫毛就是非常的细，然后非常的短，然后加上有揉眼睛的关系，所以就是其实也还蛮容易蛮稀疏的，但这个呢就是真的可以让我的睫毛做到看起来就是有一点点分量感，但是又不会有结块啊、妆容角这样子的问题。然后再来说一下我觉得可能比较算缺点的一个问题，就是它还蛮容易用完的，还蛮容易干的。我一般的睫毛膏好像都会比它的寿命再来的稍微长一点，不过我觉得也没什么关系，因为其实睫毛膏这种东西好像用太久会担心就是细菌滋生的问题，所以不算是一个特别的坏处啦。再来呢，哒哒哈，这太让我感动了，应该我人生中非常少有就是用完这类的粉状产品的一刻，而且还是用得这么干净。 3C 的这款腮红其实我有非常多颜色，但是 New Peach 这个颜色就是我最喜欢的，所以才会这么快就用完了。它是一个非常自然红晕感的一个杏桃色，那其实还蛮接近就是这个壳子的颜色，那它质地就是非常柔滑，并不会就是刷在脸上之后显毛孔或者显一些纹理，那它的质地其实我觉得也可以算是有一点点定妆效果吧。脸颊这两块刷腮红地方其实不太会需要特别加蜜粉，所以如果不是天气太热的时候就不太会需要定妆，因为本来就是两颊比较容易出油一点。再来，噔噔，我也是非常非常极少，整个 career 里面不知道有用光过其他支口红吗？这一支呢是 Dior Edit 的Stellar Shine。然后色号呢是623，这一支我是真的用了蛮久的，然后应该之前也蛮常在影片出现的。这一款就是一个非常漂亮的红棕色，然后光泽感超级无敌棒，整体不仅是看起来而已，就是实际上我觉得都有做到保湿效果。那你们也知道，就是我嘴唇唇控其实就是一直都不会是特别理想，就常常就是喝水喝太少，但是这个就是真的很不挑我嘴唇的唇控，甚至有一点点唇纹的时候它也都是还蛮能够抚平唇纹不少的。那在这个颜色我觉得就是不管是今天妆浓一点，或者今天妆非常的淡，我觉得这一支都是能够很抓到那种刚刚好的感觉，颜色不会说太饱和太抢眼。那我自己其实不是那么喜欢就是颜色鲜艳的唇很久了嘛，所以我一直都是比较喜欢这种颜色淡淡的。那这一支呢，虽然说我现在还有一些比其他很喜欢的，但现在看到又会觉得想要回去回购耶。On to the next categories, sunscreens. 我先来介绍我今年夏天发现的心头好。我自从开始打网球，就经常在大太阳底下曝晒之后呢，
就开始比较注重防晒这件事情，所以我也看了非常多就是防晒介绍啊、实测影片等等。但是后来我其实得出了一个结论，就是最好的防晒就是你平常愿意非常勤劳的擦的防晒，那就是这两支。那我先来介绍 Round Lab 的白桦树保湿防晒。那它的白桦树精华保湿成分就是真的会还蛮有保湿感，是有感的，然后不黏腻。整体上到脸上之后呢，非常清爽，然后也不容易出油。最重要的是脸上的防晒是什么？就是不跟底妆或者是保养品打架。这两罐防晒真的是我早上起来做完日常的保养之后，愿意直接马上上的脸部防晒。我之前其实如果真的不是夏天，然后不是要出门很长一段时间的话，我真的很懒得擦防晒，会觉得说哦，反正底妆有一点点防晒系数，这样应该就够了。但真的不够，我现在脸上真的有长斑，它挤出来是那种白色的乳液质地，整体用起来其实真的非常不像防晒，没有防晒的味道，也不会说太夸张的反白。那所以就是整体用起来都很清爽，不会感觉特别的有负担了。然后再来呢，就是蜜妮的水泥长效保湿，那它挤出来是一个比较半透明，就凝胶状的，所以它真的是也还蛮不容易转印在就是你衣服或者包包上面，就留下那种白白印子。它的味道呢，就是不是很防晒的那种防晒味。那这个我一般就是用来擦身体，然后擦在皮肤上面，真的感觉就是在擦一个水凝露的感觉，擦出门啊都不会觉得太有负担的。这一罐我觉得肤感其实真的非常非常的棒，这两个都已经回购了。那所以我觉得以上这两个防晒呢，都有做到让我就是非常日常勤着使用防晒的这样子的一个诉求。然后再来呢，就是 Kiehl's 的 Super Fluid， 这个怎么说？这是我去年用完的，我那时候还觉得这防晒真的还蛮不错的，我都是拿来上脸，但是呢没有比较没有伤害。原本这个防晒我应该会给到四颗星这样子，不过它就是真的会比较容易泛白。不过呢，它虽然会伤到泛白，但是也不会跟底妆打架。它其实吸收的也很快，然后也不会留下就是那种油腻的感觉。不过它闻起来就是防晒，对，会稍稍不让我那么想要天天使用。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到保养品部分啦。那虽然说我的肤质或者是体质没有特别的改变，但是不管是在空气啊或是水的上面都有很大的变化嘛。那所以我就是这一年来也是在保养品上面做了蛮多的调整。当然除了就是这种比较外部因素之外，我觉得自己本身年纪也是就是有一点了，所以肯定是跟我大学时期拍影片的时候用的产品不太一样。那首先呢，就是保养品的最大宗，哒哒，就是我的精华空瓶，用量很惊人欸，11瓶精华，就差不多等于一个月用一瓶。把精华当身体乳液擦吗？那我们就从这样子过去的顺序来。第一个呢，就是家喻户晓，应该真的没有人不认识吧，就是兰蔻的小黑瓶。那这个精华液就是专门针对就是肌肤底层的这种基因做一些修复和保养。那其实我觉得我自己最有感的就是它所谓的这个微生态科技，就是让你整体的皮肤变得就是更加的稳定，然后更加的不容易就是在泛红上或者起痘上面。我觉得这两件事情比较有感，但是我觉得可能在比较熟龄肌的滋润度上面，我觉得就是稍稍还需要加强。它整体的质地是一个比较透明感、吸收度非常非常快的一个水状凝露的那种感觉。再来就是也是家喻户晓，没有人会不知道吧。 Estee Lauder 这个小棕瓶真的就是我长大的时候都看到我妈妈的化妆台上面会有，然后到现在我自己也用了 N 罐的一个产品。那我觉得它是还蛮能够很深入的吸收到你的皮肤底层，然后去做一个这种夜间的修护啊、滋养啊，所以我觉得跟小黑瓶两个的诉求是不太一样的。那我觉得它就是整体用了之后，就是毛孔跟肌肤整个都会变得更加平滑，毛孔也会因为就是吸饱的那种营养滋润感就会看起来比较小，所以我觉得这一块呢就在滋润啊、保湿啊这一块层面就做得都很好。然后再来呢，就是 Helena Rubinstein 的这个抗皱紧致精华，这个就是我觉得非常能够感受到补足那种脸上胶原蛋白的感觉，它会让我的隔天的皮肤看起来是水嫩然后亮亮的。至于拉提的部分，我就比较没有那么有感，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就是这种小细纹啊，或者是那种毛孔紧致度或是皮肤弹性，这些我是比较有感觉的。然后再来呢，就是娇兰的 Abbey Royale 这一个双道精华，它是有一个蜂王
乳的一个成分在里面。那其实这一罐也是我空瓶，其实以上这些全部都是我已经空瓶非常非常多次的精华，但这个也是尤其我是从就是年纪比较轻，大概也是二十几岁的时候就开始有在使用它。那它其实是有含一点点酸类 AHA 跟 PHA， 所以它会有一个很温和的去角质跟焕肤的一个效果，所以我觉得会让就是你有时候脸上觉得比较暗沉，感觉好像有点角质层堆积的时候，我觉得用这个是蛮好的。虽然说它有一点点果酸跟复合酸这种焕肤的效果，但是我觉得它在滋润滋养这上面其实也做得非常非常好。所以我觉得除了酒糟敏感肌的朋友避开之外，我觉得其他人其他肤质都非常非常适合它。再接下来 La Mer 的 The Concentrate， 这个就是富含了 La Mer 专利成分 Miracle Broth， 然后它是一个非常非常高的浓度，我觉得比它的面霜来说有效非常非常多。这个我觉得真的很神奇，这个应该是我第二罐空瓶了。然后这个呢就是什么很厉害，就是它对一些这种泛红啊，不管是就是可能有点酒糟肌的时候，或者是有时候有些痘痘，或是一些正在愈合一些小伤口，它的修复力跟镇静能力其实都真的很棒。那其实它的延展性不是很高，它是一个非常浓稠的一个 almost like a paste， 所以这一段的使用方式我就是会点在重点部位，就是还会做一点点厚敷这样子的修复。唯一的缺点可能就是有点贵吧，不过因为它也不是我会整年使用的一个精华，所以就是用量还蛮省的。接下来呢是加丹尼尔这个台湾品牌的一个很明星的产品，也是我自己最喜欢的。这个也是已经大概用到第三罐第四罐左右了，就是成分非常天然，里面就是角鲨烷跟荷包油这种比较天然的保湿成分。那我觉得通常就是敏感肌或者是酒糟肌这一罐都非常的适合，有时候就是在这种室内很冷暖气比较干燥的时候，这种干燥不适的感觉其实都能够用这一罐得到一些很好的舒缓。那它保湿度很强嘛，所以我会喜欢使用的方法除了就单独擦之外，我有时候会在敷面膜之前先把这个擦到全脸，然后再敷上面膜，我觉得非常有加成的效果。那可能大家听到角鲨烷又荷包油会感觉是不是很黏腻很厚，其实它挤出来的时候它会是有点像是油状的一个产品，但是很神奇的是它吸收很快，所以你擦上吸收之后并不会感觉到油腻，只会觉得就是有一种滋润的感受。然后加上它价格非常亲民，所以我觉得是一个很适合学生党的一个产品。再来呢就是 111 Skin 它的一个维他命 C 精华，定位它是其实是一个 booster 的概念，所以你可以把它当作单独的精华使用，但是我更常的方法其实是把它挤到我的面霜啊或者乳液里面，然后做一个混合。高浓度的维他命 C 也就是能淡化斑点，然后让整体的脸看起来就更加明亮。我那时候真的有吓到，就是隔天我觉得脸上真的是亮了非常非常多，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还不错。然后再来呢就是 Dr. Jackson's 的05 Face and Eye Essence 脸部的凝露，然后是眼周也可以使用的。那其实这产品的官方定位就是化妆水跟精华合二为一，但是我其实还是就是把它当成当精华使用啊。那它质地是非常非常水状的，它的味道很天然，就是那种天然草本味。那我自己觉得最有感就是滋润度跟立即舒缓，然后它也会有一种提拉紧致的感觉。那我是觉得会让我的皮肤非常稳定，然后白天早上就是妆前使用也不会有跟底妆打架或者后续产的产品打架。我觉得最喜欢的是它的使用感受超级超级棒的。再来呢就是这个 Torinden 的这个韩国品牌的保湿精华。这个精华我觉得怎么说呢，就是敏感肌也很适合使用的一个保湿型精华。它虽然说就是瓶子看起来是蓝色，但它挤出就是一个很透明无色的一个很水润的精华，然后也没有太多的味道，所以这个就是我可以无脑擦的一个精华，然后价格也是就是学生非常非常友好，不过就没有很大很特别让人为之一亮的这种感受。再接下来就是化妆水跟乳液的部分，然后我觉得可能都是有不小心被我丢掉就忘记留了，所以都比较少。第一个来介绍的是 Grown Alchemist 的 Balancing Toner， 它就是一个非常清爽，然后味道也是非常非常草本清香，然后整体用起来是一个就是简单能够平衡脸上的那种肌肤的一个平衡水。那里面呢就是玫瑰、人参、洋甘菊这样子一个成分，那它其实就是能够做好很简单的一个保湿的步骤。它的香味跟它的成分都是这种非常草本清香，然后自己是觉得很喜欢。这个就是不管是直接用或者是搭配就是化妆棉去做使用，然后简单的做到一个很轻柔的焕肤去角质，我觉得真的都还不错。再来呢就是这个兰蔻的 Absolute Rose 80， 这个呢它倒出来的质地就没有 Grown Alchemist 的这么的水润，它是一个比较稠一点点的质地，所以它的整体感觉上的保湿性又会更加强。那它就主要就是玫瑰萃取物嘛，
整体就是一个还蛮玫瑰的香味，但是就是不会像是刚刚上一款这么的天然，这个就是会比较有香的那种香味，它就是能够在比较天气干燥的时候做到一个很好的一个滋养，然后一个舒缓。然后再来就是脸部乳霜的部分，这个呢是 Helena Rubinstein 的一个晚间的一个面霜，它是一个非常高效能够抗老化的一个晚霜，也是就是跟 La Mer de Le Concentrate 有一点点一样的效果，就是在那种泛红的地方有一些痘痘痘疤这种，你想要让它赶快镇静然后消下去一点，这也是可以就是拿来厚敷它的整体的质地呢，其实是非常滑顺好延展的，它有个高浓度的活性成分是就是专门在做抗老化以及修复的，所以就是为什么就是你有一些斑点印子啊，在抢救的时候可以就是厚擦上它，然后就睡觉起来就会明显淡化很多，那所以这个就是我会重点使用的。你可能会看这两罐看起来大小是不是差不多，这个就15毫升，这个有60，所以它就是除了贵一点之外没有什么缺点。然后这个也是就是陆陆续续都一直在空瓶，也是好几罐了已经，现在我还有另外一罐在我的浴室里。再来呢，这一个非常非常推荐的一个 La Mer 的 The Moisturizing Fresh Cream， 它是 The Moisturizing Cream 里面这个家族里面最新今年才刚出的一个成员，它整个质地是那种凝冻型的，非常好延展，非常的清透轻薄，很适合港台这种非常湿热的天气。那因为它还是就是有 La Mer 的一些经典成分，所以就是在整体抗老啊、修护啊、保湿啊这等等功效上面都还是有，只是它就是变成一个更轻盈的版本。那用了之后，就是除了很保湿、很缩水之外，我觉得毛孔也有做到很棒的一个紧致效果。然后再来呢，就是面膜部分啦、啊。那首先来说，就是一个比较新发现的一个日本品牌 Lulu 嘛，不要看它这么小包，它其实里面直接就是放了7片，然后其他这两个呢，它是一个10片装，所以我觉得这个很棒耶，虽然说要密封，然后就尽量用夹子，不要用手，才能保持就是一个比较干净，然后可能会再放冰箱，但是我觉得这个很省包装，感觉起来比较环保。最大好处就是因为你每一次都夹一片出来嘛，所以有些时候就是其实精华剩蛮多，它会剩在同一包里面，所以你就是一直延续使用到下一片下一片下一片，直到可能最后一片还有剩余的话再拿来擦脸部其他地方，我觉得是也比较不容易浪费的。那其他主要成分就是用米萃取的那种谷物成分来做一些保湿，那其实之前就有听说过，就是米有很棒的一个保湿效果。那我觉得这个就是很温和的保湿，整体使用上也都还不错。然后就是没有香料啊，没有空油啊，就是一个程度比较简单，所以也是比较适合敏感肌的。那下面这个呢是 Medihill 的 Placenta 这种胎盘素精华面膜，然后这个是一盒里面有10片，它其实是一个很舒适的生物纤维面膜，那它都是很薄，然后吸水性很强的，然后也非常非常亲肤，所以我觉得 Medihill 的面膜质感都真的还蛮不错的。那其实它植物蛋白就是富含氨基酸蛋白质这种，可以很滋养皮肤的。这个敷上就真的保湿度超级超级棒，隔天都会觉得脸还有一点水嫩水嫩感觉的，非常推荐。就是在比较干燥的地方，或者就是皮肤比较跟我一样像是干肌，再来是敏感肌的部分，就是这个从来没有让我就是敏感过，所以我觉得很推荐。那再来这个呢，也是 Medihill 的，然后这个就是茶树精华。这个茶树精华主要诉求就跟前一个不太一样，这就是比较功效型的，去做一些镇定啊、舒缓。就有时候就是这种金钱比较危险的时候，我就会先用预防的来先敷它。但真的长痘之后再敷它，就已经没有什么效果，我觉得。再来，这些应该是脸部的最后一项了，就是各种的洗卸产品，还蛮多的。一一来介绍。那首先呢，第一个一定要提的就是这个 Fresh 的 Soy Face Cleanser， 这个就是从大学无限回购到现在，它是洗起来非常非常温和，但是也是有能够做到很好的卸妆效果。这会是我卸妆步骤的第二个步骤，就是我可能会先用一些比较含油性的溶解掉，就是这种脸部的这种眼妆啊、唇妆那种色彩比较鲜艳、然后比较难卸的东西之后，这个会是作为收尾的一个步骤。那它用它最好的部分就是它很温和嘛，所以它不像是很多洗面乳，就是你洗完会有那种皂碱、干干涩涩的感觉。这个洗完呢，就是脸部还是有非常水润、非常舒服、不会干涩的那种感觉，所以我自己非常推荐。然后再来呢，就是这种 Dr. Jackson's 的Face Wash， 用了2罐，它洗起来也就是非常的温和、不干涩，然后也不会感到紧绷。那我觉得跟上一款比起来呢，就是上一款 Fresh 的 Soy Cleanser 它不太容易起泡，它比较就是一个温和马抹上可以溶解掉彩妆这种感觉。但这个呢就真的会更有洗脸就是的感觉，因为它会起一点泡泡，它味道是一个非常好闻的
柑橘香气，用起来也感觉就是非常的天然。所以目前为止，我其实对 Dr. Jackson 这个牌子算是蛮小众的吧，但印象蛮好的。再来呢，就是 Bioderma 的 Sensi Bio Micellar Water。 Micellar Water 就是一个界面活性剂，所以它其实不单单纯纯只是水，但它是能够溶解跟带走脸上的一些彩妆。那这个就是敏感肌也可以使用，就是无酒精、无香精，然后也无 paraben， 所以就是一个大家可以安心使用的。那通常我都是会用配合卸妆棉使用。那这个就是如果你有接假睫毛的话，也可以作为眼妆的一个卸除，就是如果你没有擦什么睫毛膏这些，这个的话是带得走，只是就是可能会要花一点点时间。那这个好用的好处就是因为它是水，然后就是没有油分嘛，所以你卸完其实不会觉得脸上油油的，就是跟这种眼唇卸妆液相比。那再来呢，就是一堆这种油水分离的眼唇卸妆液啦。那第一个呢是 Befesta 的这个日本品牌，这个是真的也是从大学用到现在，这个真的是多顽固的那种防水睫毛膏都能够卸下来，是我自己超级喜欢，超级推荐。然后重点是也不熏眼，然后之后它价钱也是非常学生党友好，因为它就是开价品牌嘛，所以就是认真可以推荐给所有人。接下来这两个呢，都是旅行的时候紧急跑去买的。第一个就是 Maybelline 的眼唇卸妆液，卸得很干净，微微会起来眼睛有点点雾雾的，但是真的卸得非常干净。我们脸部 skincare 的部分终于已经结束了，我们现在来换一点点 category 吧，我们来聊一些 supplements 的部分。那因为搬来之后就是因为外食真的太方便，然后加上我自己可能比较懒，所以外食次数是增加了不少。那所以现在呢会更加注重来补充一些各种营养品啊、 vitamins 啊等等的。那首先就是 multivitamin 的部分，然后这个是善存的，然后这个是女性专用的一个 multivitamin gummies， 170克。那其实呢，这种维他命我就是喜欢软糖形式的，因为就很好吃，很好咀嚼，然后就会每天比较会想要记得吃，因为有动力，因为好吃嘛。再来另外一个软糖呢，就是这个 Nature's Truth 的一个 Beauty Collagen， 里面就含有第一型的、第三型的这种胶原蛋白。然后这个呢，就是一个草莓味的软糖。那我觉得这种胶原蛋白啊，或者是 multivitamin 这种都是吃保健、吃保养的，就是很难说立即看到很多什么肉眼可见的效果等等的。但是接下来这个善存的益生菌，我是觉得超级有感。那其实我一直以来肠胃都非常好，就没有什么不顺畅这个问题。但是我就去年在这里就是吃到不干净的生鱼片，然后就食物中毒，上吐下泻一整个礼拜，然后发高烧等等的。然后最后好就是吃抗生素嘛，但是抗生素可能就是我觉得把我的肠胃里面的好菌跟坏菌就一起都杀光光了，所以好了就是退烧了，然后都没有情况了之后呢，就反而变成就是没有办法上厕所。然后那个时候就是买了这个，我记得是葡萄酵素的一个益生菌，所以不是每天定时的吃两粒，然后之后就有渐渐变好，然后最后吃完了之后我就不需要再吃酵素了，然后现在都一直很棒。你有一点点蔬菜吃不够的情况，或者是就是你觉得我想要补充一些好菌吗？这种养这种体内菌虫吗？我觉得可以试试看这个。那再来呢，就是 for body， 不管是身体乳液或者是一些洗身体的东西都在这里。这个呢是一个欧舒丹的杏仁紧肤乳，然后小罐的跟大罐的都用完了。杏仁系列是我在欧舒丹全部的系列里面就最喜欢的系列。第一个它香味就是非常就是那种淡淡的香味，有点 BB 香，很舒服。再来就是它用完之后皮肤真的会变得很细嫩。然后这个系列它的护手霜也非常非常的好用，就是很滋润，然后用完之后真的就是细细嫩嫩的感觉。然后再接下来呢，又是我发现的一些开价好物。然后这个呢就是凡士林的专业修护润肤乳，然后它是没有香气的。这个呢，敏感肌的宝贝，一般这种无香然后给敏感肌的乳液通常都是一些比较贵一点点的医美品牌，虽然是也在开价里面，但是这个就真的非常非常平价。那它其实上面是写说能够修复非常干燥肌肤，但我觉得就是没有到那么滋润的感觉，整体用起来是清爽的。这个真的就是你敏感然后又干肌的话真的很适合入手。然后再来呢，这个就是专业的湿疹的一个品牌，那这个就是我会专门擦在我发湿疹的地方上。那它其实我觉得它是能够真的有做到修复皮肤的那种保护力，所以就湿疹情况就是其实真的会比较的缓解。然后这个是我给我身边一些也有这种湿疹的困扰的朋友用，他们也都会蛮喜欢的。这也是很多药妆店就有，所以也还蛮好入手的。再来呢，就是 Caudalie 这个葡萄籽的一个身体乳液，但是我自己就觉得好像对我来说不太够滋润，它就是那种很清爽，很适合皮肤没有像我这么干的人使用，然后在夏天使用，感觉非常的清爽。但是因为毕竟它就是价格有一点点高，所以就没有办法在评分上给它一个很高的分数。
然后再来呢，就是 Rituals 的这个阴气脸，我用这个Body Cream 跟这个洗澡的 Mousse， 这一罐就使用起来，就是皮肤真的会变得很细致，那也会比较感觉比较紧致。这个质地呢，对我的肌肤来说就是刚刚好，就是不会太稀，也不会太浓稠，然后算是都还蛮好抹均匀的，就是香味上就是比较偏重一点，然后又是妙到 Almond 系列这么这么的喜欢。再来呢，这个是 Ritual 的洗澡 Mousse， 那其实大致都跟身体乳的心得差不多，不过我觉得在 Mousse 特别要说的就是，虽然用起来还蛮滋润的，但是我会觉得好像清洁没有到非常干净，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就是很保湿，所以会让我有这种感觉。然后加上因为它是 Mousse 嘛，所以它其实挤出来是这种空气挤头，所以用得非常非常的快。然后再接下来呢，是这个苏摩尔的女性专用的一个御姐乳，因为女生就私密处需要的pH值跟一般的肥皂其实不太一样嘛，这一个呢就是能够维持pH 值的平衡。那所以我就在天气比较潮湿，会比较希望彻底清洁的时候呢，会使用，不会到天天，大概每两天一次吧。那它整体是一个透明的凝露状，然后它会起泡，整体使用起来都还蛮温和的，真的都是有做到很棒的清洁。再来两个小瓶子，这个是Brazilian Play， 这个洗澡呢就会让我瞬间带到一个很 tropical 的一个海边，然后就是那种很有夏日热情感的这个香味。然后它其实质地非常非常绵密，所以就是一般洗的话其实还蛮省用料的。那它里面内含了很多果实的油脂，所以整体用起来也是非常非常的滋润，然后所以我还蛮喜欢它的。再来呢，就是 Aesop 的这个干洗手，然后它里面是一个柑橘草本的香味，自己个人非常喜欢这个味道。但我觉得干洗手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每个厂牌用下来，我都会觉得虽然酒精挥发之后手上还是会有点黏黏的，所以我觉得我还是没有那么喜欢干洗手这个东西呢，尤其是现在疫情过后应该不会再回购。那再来呢，就快速进入头发部分啦。那这个是 Aveda 的 Nutri Plenish 的一个 Conditioner， 我觉得它这一款呢，就真的还蛮能够提供头发就是那种比较深度的滋养，它不是那种很多护发产品里面会有含那种细鳞那种假假润润的感觉，就是你插上去马上冲掉都会感觉到很滑顺，这个就是完全没有，一开始可能会感觉不太到效果，但是就是我觉得用了一阵子之后会明显感到一些比较受损那种毛鳞片比较被抚平的感觉，然后头发看起来比较有光泽，然后也比较顺，整体使用感觉蛮好的，香气也还不错。再来呢，就是一个抗掉发的洗发精啦，然后这个牌子是绿，它就是会让你头发感觉比较强健，然后头皮洗完之后感觉很清爽，但又不会过于把油脂都洗光了。香味其实还蛮清新的味道，毕竟它不是生发产品，但是呢，我觉得每次洗发掉发的数量都比较减少，那整体会让头皮感觉很清爽，然后没有负担。现在最后最后啦，我们来到一些香水的部分。那很多都是这种香水的随身样或是小样，这些都是喷的最快的，因为最容易带出门补喷嘛。那第一个来跟你们分享的是，这是 Byredo 的 Mojave Ghost。 Mojave Ghost 应该是一个非常非常热门的味道了。那它其实整体呢就是一个很清新的木质香，它里面有各种我很喜欢的这种木质调或是那种比较 leathery 的味道，听到这些味道你会觉得它好像会是一个非常非常秋冬的香，但是呢它很好的混合了一些花香，紫罗兰花等等，让整体其实非常的清爽，很适合夏天的一个味道，很超喜欢的。那这个呢是我今年夏天就是用的最多的香气。再来呢，这个是 Jo Malone 的 Velvet Rose and Wood， 是一个就是非常玫瑰香气的，它是大马士革跟沉香木这样子的一个组合，它就是会有一种比较神秘，然后吸引我的感觉。那其实我以前很排斥就是各种玫瑰味的香水，但这个呢就是混合恰到好处，它非常的甜，甜里面又有木质调把它抓住这个香气，是我自己非常喜欢。好啦，那么以上就是一个历史非常非常久的一个年度爱用品的部分，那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我之后呢会更加定时的发，这样子每一次的分量都比较少一点。好啦，谢谢大家收看，大家再见，拜拜。